谢谢大家哈，那个于老师、刘主持人，还有各位长官，我今天也是受宠若惊了哈，非常荣幸来这边聆听这个计划。那刚刚听了各位先进跟于老师的这个专业的简报，我自己也很喜欢于老师的这个概念哈。那我先就从我这些个人的经验来看这样的一个规划哈。我感觉，假如我们去全世界比较著名的几个城市的话，通常我们到飞机场下来的时候，一定是走公路陆运，那么过程一定是没有东西看，然后到城市呢，一定会去朝圣一个东西。那不管是伦敦的大笨钟，不管是纽约的什么，或者是纽约一定要坐船去看那个自由女神，那么你到东京一定要去晴空塔，不管是什么，现在我觉得台北市进来的这个地方，要谈到这样一个东西，它是不太可能再重新再建造。等于说台北市这个历史，它本来就是一个移民的历史，我们没有心情去建造这种古代的东西，然后作为一种大家吸引大家来朝圣。所以，但是台北市很特殊，它是一个盆地，它周围都很多的河流，它跟全世界很不一样的是，它桥很多，河流很多。所以我也很同意，因为我们没有大型的历史建筑。本身我大学念历史系啊，就是说，这个特别是我们去中国化以后，就变成台湾的历史跟台湾的文物跟台湾的这个心境里面的连结点，它落空了哈，它找不到一个象征性的东西。所以可以像新加坡，因为他离开了马来西亚以后，也只能卖大自然，因为大自然就是一个 global 的 universe 的一个 language， 它不是说可以讲述过去的。假如我们不追溯过去的话，我们从某一个时间点，比如说现在去年的大陆客很喜欢台湾3个东西，叫故宫、小笼包、士林夜市。好，那故宫当然是有跟大陆故宫很大的差别。那么鼎泰丰现在也到了全世界去复制，好，然后再来就是士林夜市，现在今年因为受到这个520以后，大家全部在转型，因为完全没人，到现在韩日客人、泰国人很多，所以他们全部能关的都关掉，在新的这个业态业种再重新进去。但是因为它房租贵到只有那种连锁企业有办法在里面生存。我说台湾最不好的就是因为我们都是那个不是很小就是很大，所以很小的一直消失，很大的一直进来，变成士林夜市是跟很多外面的商圈是一模一样。我们士林夜市那个现在 net 走掉了，3层楼的那个，因为我就住在士林就是那个日耀本部来租3层楼的租金是听说150万。所以大家都是这样吐舌头说，那还有什么种业态可以在里面生存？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将来在复制的过程里面，其实如果因为我们台湾的土地跟所有的这个私有化里面以后呢，你要去管理它这么庞大的东西，几乎是不可能。那么庞大的东西在管理上，大财团它就是复制。日本它政府就会希望不要复制，就是北海道的7-Eleven千万不要跟东京的7-Eleven一样，它有一个想法，它是透过当地的街区委员会这个观光地产物产去改造它，就是我就是北海道，我不要跟你东京人一样，我就是跟你是同一国，但是不同种。所以，但是我们现在台湾是比较小，我们没有那个能力说我都做的不一样，因为商品就都很接近。所以我的想法是说，当然这么大块它是长形的，长方形的东西是很难规划的，因为长方形的那个流动量，它中间一定是，特别是我们这一块地方，我认为它是功能性强过机能性。功能性就是说公共的功能很强，机能就是个人的机能很弱，因为我们停留在一个地方，它一定有一个目的地，有个目的，但是这个地方的大的目的就是那个 transit， 就是那个叫做穿越或者是转运，或者是说我因为非得要在这里，因为这里是什么都有，所以 hub 的概念是一定还是这整块一定是还是以台北车站从室内到室外的延伸的。就是说要去计算它的公里数，因为我们人的走的公里数，我在前2年有一次去辅导那个宜兰的整干社区，做那个农夫市集。农夫市集就是盖铁皮屋，因为那是私有地，还是不能盖这个房子。
结果我在那边第一天开幕，我就坐在那个小板凳上去数那个人走几步，因为我就很担心那个离那个游览车太远了，离景观太远了，就是人走不进来买不了的，平均走7步，走7步有椅子坐，他赶紧坐下来，然后不买东西。如果试吃做太多，都吃饱。所以就是在那个美感里面，就是说你要让人走多远，吹风吹多远。所以它还是在室内的体系，因为包括 Sydney 的这个 Victoria Queens Mall， 它全部是都从室内到室外的街区，好，所以说室内跟室外之间的那个，我觉得那个关键点是室内到室外的那个 point 要先连在一起，那个 point 连不出来，那个就是不管是叫迷宫也好，就是不知道干嘛，然后走来走去也不知道，等一下渴了又是干嘛，然后等一下要上厕所要怎么办？然后老龄化来了以后，就是很多问题都一直产生，然后出来的这一大部分都是不知道要干嘛。我就说那个公共功能，就是它历史上几百年来，它就是作为公家的一个这个功能性的一个空间啊，不管是修铁路的，不管是做干嘛的。那现在如果说要去转变，它也必须要有一些机制，也就是说。因为现在商人一定是不会去建设硬体的，商人一定是硬体都弄好了，他利用这个硬体的机会，看到什么人潮就什么人进去，什么样的商业进去。那么因为这块地方都是承租户，不像迪化街，就是我们去辅导商圈也要考虑商圈好不好辅导的原因，就是说自己是会战败还是商圈会战败。原因就是因为迪化街它是私有的，历代都是私有，而且是历代的产业都是可以传承的，所以它一定愿意商圈里面要强盛，是因为它那都属于它自有的利益。可是像这么大的这种公共的这个区块，就是很容易因为你的人潮的特性不清楚，他的这个小生意人他就会跑掉。啊，或者说他就是做了失败会跑，那么大生意人进去也很担心会不会亏钱，所以我认为就是说，这个地方的人潮其实并没有很清楚的，大家都很清楚到底现在是什么样的人在这边，至少要有一个智库，要去了解这些人潮的行为都在干什么，里面的商店是赚钱还是亏钱。大家都不知道，你走到那个中央地下街，虽然说刚刚我们看那个陈上讲那些，因为我们整天都在里面逛啊，我们女生是最会逛，真的东逛西逛，有时候要去找一本书，有时候逛，找一件衣服在那逛，反正乱逛。那中央地下街那个一条街的卖书的，其实你看它都没有装潢，叫做恐怖，不知道他什么时候要迁走，我不知道他们在干嘛，但是就是看起来书都是这样放在桌上这样放，所以。那种感觉也是觉得也不是一个做生意的样子哈，所以那成品又是弄得那个马路太宽，啊，你只要马路间距呢高过那个大概，我觉得高过10公尺啊，那个人就不会这样过去又过来，因为每个人你走在中间，每个人都要看着你，所以我就说到底那个应该是怎么样？其实因为它是一个固定硬体，也很难去改变它。只是说我们现在在看这件事情，我们这个空间到底将来我们是希望要吸引什么样的人？我觉得要先。定义。那我看到各个城市，我在雪梨住过，我发现他们所有的规划都不是为观光客，所有规划都是为本地人比较快。那弄个音乐会也是本地人穿个拖鞋来，没人他也是在那边弄，他也不是有商业目的，反正他就是一定要在那边有活动。啊，展览也是，有时候进去看那个博物馆，就是都是没人，就我一个。那怎么这个博物馆也可以这样开，也不太知道啊。战争博物馆。类似这样，所以我想说，因为这个空间它是以交通为中心，以马路为中心，是非常特异的一个空间。它并不是以街道、以街区、以住宅或者是混合性住宅，或者是以商业为主的一个空间。那这样的空间里面要去界定它的高跟低很困难，就是因为高跟低就已经不是我们可以决定它，也就是说它们有一个。漂亮的天际线，那这条线是从哪里看也不知道，所以到底是要站在哪个位置是看哪个。那天看了一个那个日本的节目，就是叫做
日本人什么类似说日本在全世界很奇怪地方的日本人，那个题目我忘记了。有一个日本人跑到什么地方去呢？跑到这个地方我也忘记了，就是很奇怪的一个地方，就好像是好像是印度还是斯里兰卡那个地方。然后他就在拍那个一个800年的一个古城。就是他就是一个摄影师，他生病去那边退休，他每天就是他的任务就是去那边把那个800年的古城拍漂亮，接受政府的委托，也就要站在他的位置，那个古城看起来才漂亮。如果不站在他那个位置，那个古城没有人看得到。所以我就说台北这块空间要站在哪里看台北，我不知道。我们平常经过的车子、交通的那个小汽车，经过的那个过程都是，就是于老师讲，就是工地，就是。然后人走过的看到的就是那楼梯，好几个这样走到口这楼梯是这样，走上去，我都是数着楼梯上去，我都没有在看东西。然后想去重庆南路走那么远，我们都是没有什么概念的。你看我住在台北市没概念，说从那个台北车站出来要去重庆南路那几号就是那个南阳街，然后拖个小行李车可以走20分钟还可以走到迟到。怎么可以这样子？那个不就15分钟到得了吗？因为你过程还有很多路径，所以我认为说标志先清楚，口对口要去哪里，口对口要清楚。然后因为后面都是机能性，可是我们从那个台北车站出来的那个去机能性的地方都不清楚，只是看 Google Map 也看不清楚，所以哪里是穿越哪里，哪里到哪里。如果那个把穿越的路线弄清楚，穿越的过程就会增加我们穿越过程。那如果没有增加穿越的过程，就还是会在地下搭捷运出去。所以我觉得为什么人都躲在地下那么不舒服，为什么都没有出来，还是因为地下的机制越来越清楚，地上的机制就相对不清楚，然后地上的机制就留给车子、公车、大车子、摩托车，那就没有看到人。那这样来讲，人就发现上来是没人了，还是下去？因为有吃的，有喝的，有上厕所，对吧？上面都没有上厕所，所以我想简单来讲说，所有的城市它一定是一代一代，就是把它毁掉再一代。但是这一块它是可能永远都是长这样，因为它有个台北车站。因为城市一定要更新嘛。那微风进驻台北车站最好的好处，因为以前微风超市微风的那个百货它是这样，它总经理是日本人，那么它的那个百货又是一个日本人总经理，然后它的超市又是一个日本的总经理，就是微风超市有三个日本人在管，所以我们在这微风超市在服务的时候呢，就很受不了微风超市，为什么？因为日本人的想法很简单，就是20%的商品留下来，80%每个月淘汰。他跟其他人想法不一样，所以你很容易被淘汰。你很容易进去都不要上架费，可是很容易被淘汰。那他每一个产品进口都只卖300件，300 pieces 就结束不卖了，因为它只有单一店，所以它要更新。那我们看到微风广场进的台北车站，它带给台北车站的活力就是它超会淘汰商店，所以你每次去看这家日本的那个拉面店不见又换新的，好高兴，为什么？我们好高兴，又可以吃新的。但是离开了这个台北车站的微风广场以外的成品商店，它是不换的。它不换你就不想进去，因为老是这几家，中山地下街是不换的，其他都不换的，所以你会跳过去，会去微风看看现在又来了什么东西。那离开了真正的台北车站，再走出来这个外面，它是100年都会这样。所以有什么目的地我要出来吗？除非它有水巷，除非它有像那个池上乡，不是为了金城武站在哪里看池上下面要标地标吗？跟中委的跟中小企业处几位长官也是，就是循着那个铸铁的地标踩在地上，站在那边看一下，到底你们这样看池上比较漂亮，我们还拍了照，还要那样拍，就是说还做了一些巡礼，就是说为什么你们这样看的池上比较漂亮，然后我们看的池上就是倒浪，可是你们看的池上是不一样，还走了一趟，所以就是说其实也是可以。引导不管是国内的或国外的客人呢，他真的来看一下台北是从哪里可以看到彩虹、夕阳，哪一个角度可以看到淡水河，我不知道。淡水河好漂亮，可是很少人跑到淡水去看。那从台北桥上就可以看到淡水河，不是？
但是台北桥的边陲可不可以看得到？其实是可以 identify 出来的。就像去雪梨的那个歌剧院，其实你是看里面还看外面？真的，因为我住过雪梨，有一次我们后来我在回来服务的时候，又带着经销商团进去，结果导游把我们带到里面去看里面的建筑物的时候，我发现所有人都在睡觉。那看不到，因为经销商是生意人，那看安那跨国，所以原来他们是要看外面，那就在外面的待的时间。所以因此我想说，整个来讲，我把它做一个简单的结论哈，就是说，因为历史型的产业可能在这个区不会产生哈，那它永远都是外来的产业，而且它是产业会更换，可是公共建筑是不会更换。那后面的商圈可以作为它支柱，可是它可能跟后面的商圈、周围的商圈做竞争，因为一旦竞争以后，商圈有商圈的这些议题。那如果以直线的为主，是不是我们就做直线里面的横向的打通？不要再走直线，横向打通里面用河流的城市跟桥，做一个点，然后看看这个东西怎么样。可以把台北的天空跟淡水河的天空，跟连接到中山北路，中山北路就漂亮，到中山北路这样做一个 ending。那这个东西我就觉得说，那这样来讲，我觉得台北市民就会感觉，哎，怎么又多了一块大空间，就是平常在的地方哈。我想先报告到这边，谢谢。谢谢李老师哦，刚刚